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2级考试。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2级考试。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2级考试。HSK 2级听力考试分4部分，共35题。请大家注意，听力考试现在开始。第1部分，一共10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我们家有3个人。我们家有3个人。我每天坐公共汽车去上班。我每天坐公共汽车去上班。现在开始第1题。1、姐姐最爱吃面条。姐姐最爱吃面条。2、爸爸在房间里看电视。爸爸在房间里看电视。3、300块钱，对吧？给您。300块钱，对吧？给您。4、你的眼睛怎么了？你的眼睛怎么了？5、你好，我姓高。你好，我姓高。6、他每天早上都去跑步。他每天早上都去跑步。7、鸡蛋很便宜，我就多买了些。鸡蛋很便宜，我就多买了些。8、小狗，我们去那边玩吧。小狗，我们去那边玩吧。9、这块手表是我妻子送的。这块手表是我妻子送的。10、别笑，我话还没说完呢。别笑，我话还没说完呢。第2部分，一共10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你喜欢什么运动？我最喜欢踢足球。你喜欢什么运动？我最喜欢踢足球。
现在开始第11到15题。11，我丈夫新买的红茶，你喝喝看。谢谢。11，我丈夫新买的红茶，你喝喝看。谢谢。12，老师，这个题为什么不对？这里是2000，你少写了个0。12，老师，这个题为什么不对？这里是2000，你少写了个0。13，你去卖报纸。对，这些都是去年的，不要了。13，你去卖报纸。对，这些都是去年的，不要了。14，真热，我们休息一下吧。好，我也累了。14，真热，我们休息一下吧。好，我也累了。15，喂，10点了，你还来吗？对不起，上午太忙了，我下午再去吧。15，喂，10点了，你还来吗？对不起，上午太忙了，我下午再去吧。现在开始第16到20题。16，前面还有多少人7个，现在到10号了。16，前面还有多少人7个，现在到10号了。17，这个西瓜虽然贵，但是很好吃。是，你再吃块吧。17，这个西瓜虽然贵，但是很好吃。是，你再吃块吧。18，姐，小猫怎么了？它可能看见好玩的了。18，姐，小猫怎么了？它可能看见好玩的了。19，可以了吗？再往左边点儿。好，笑一笑。19，可以了吗？再往左边点儿。好，笑一笑。
20。你有王小姐的电话吗？我手机上有，我找找。20。你有王小姐的电话吗？我手机上有，我找找。第3部分，一共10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小王，这里有几个杯子，哪个是你的？左边那个红色的是我的。小王的杯子是什么颜色的？小王，这里有几个杯子，哪个是你的？左边那个红色的是我的。小王的杯子是什么颜色的？现在开始第21题。21。你明天有考试？对，10点开始，考1个小时。考试几点开始？21。你明天有考试？对，10点开始，考1个小时。考试几点开始？22。请问这里有去火车站的公共汽车吗？有，408路和399路都能到。男的想去哪儿？22。请问这里有去火车站的公共汽车吗？有，408路和399路都能到。男的想去哪儿？23。今天你们踢得怎么样？还不错，我进了2个球，小白也进了1个。他们在说什么？23。今天你们踢得怎么样？还不错，我进了2个球，小白也进了1个。他们在说什么？24。我去叫儿子起床。今天星期日，晚点儿再叫他吧。男的想让儿子做什么？24。我去叫儿子起床。今天星期日，晚点儿再叫他吧。男的想让儿子做什么？25。我妈做的菜好吃吗？非常好吃，比外面饭馆做的还好。男的觉得菜做的怎么样？25。我妈做的菜好吃吗？非常好吃，比外面饭馆做的还好。男的觉得菜做的怎么样
26。门票买好了，我们进去吧。小晴呢？他去买水了，很快就回来。小晴去买什么了？26。门票买好了，我们进去吧。小晴呢？他去买水了，很快就回来。小晴去买什么了？27。你去中国旅游？不是，去看朋友。他在北京学习汉语。男的去中国看谁？27。你去中国旅游？不是，去看朋友。他在北京学习汉语。男的去中国看谁？28。你给小李打电话了吗？打过了，他说家里有事，不来了。小李为什么不来了？28。你给小李打电话了吗？打过了，他说家里有事，不来了。小李为什么不来了？29。怎么这么高兴？找到工作了？对，下星期就上班。男的什么时候上班？29。怎么这么高兴？找到工作了？对，下星期就上班。男的什么时候上班？30。你每天都走路上学？是，因为我家离学校很近，走15分钟就能到。女的怎么去学校？30。你每天都走路上学？是，因为我家离学校很近，走15分钟就能到。女的怎么去学校第4部分，一共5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请在这儿写您的名字。是这儿吗？不是，是这儿。好，谢谢。男的要写什么？请在这儿写您的名字。是这儿吗？不是，是这儿。好，谢谢。男的要写什么？现在开始第31题。31。身体好些了吗？好多了，医生说没事了。那你吃完药
早点睡吧。好的，谢谢你来看我。男的让女的怎么做？31，身体好些了吗？好多了，医生说没事了。那你吃完药早点睡吧。好的，谢谢你来看我。男的让女的怎么做？32，喂，北京下大雪了？对，还在下呢，飞机都不能飞了。你还在机场里？是，大家都在这儿等着呢。北京现在天气怎么样？32，喂，北京下大雪了？对，还在下呢，飞机都不能飞了。你还在机场里？是，大家都在这儿等着呢。北京现在天气怎么样？33，你游得真好。谢谢，你游的也不错。我上大学时学的游泳，你呢？我从7岁就开始学了。女的什么时候开始学游泳的？33，你游得真好。谢谢，你游的也不错。我上大学时学的游泳，你呢？我从7岁就开始学了。女的什么时候开始学游泳的？34，你都做好菜了？是，米饭也快好了，准备吃饭吧。怎么今天下班这么早？公司事情不多，所以就早回来了。男的是什么意思？34，你都做好菜了？是，米饭也快好了，准备吃饭吧。怎么今天下班这么早？公司事情不多，所以就早回来了。男的是什么意思？35，这件衣服儿子穿怎么样？小了点儿，它比去年高了不少。那看看有没有大点儿的。别找了，下次和他一起来买吧。他们想给谁买衣服？35，这件衣服儿子穿怎么样？小了点儿，它比去年高了不少。那看看有没有大点儿的。别找了，下次和他一起来买吧。他们想给谁买衣服听力考试现在结束。